不知道你们的电动车有没有这么一种情况啊？就骑的时候呢，发现前面的碟刹突然有异响声啊，怎么解决也解决不了啊。原来以为是新车的问题啊，结果骑了半把年呢，还是有这种故障。特别是骑了3年的车子，经常会出现这种异响啊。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下面我们就有请潘老弟给大家解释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弟，把车子把它支起来啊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把前轮腾空啊，因为是前轮异响嘛。这个一般都是刹皮那个碟刹它脏了，灰尘啊，它摩擦了脏，我们要清洗一下就行了。碟刹清理啊。对，我们把那个下来啊。那么咱们这一期视频呢，其实是顺带着碟刹保养一起给大家做了啊。因为你碟刹保养怎么保养，就是需要把它拆下来啊，拆下来进行一个简单的清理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把碟刹给拆下。你看那个，来，我们刚刚看到潘老弟拆卸其实是非常快的。你看这个灰尘啊，雨水啊，锈的，你看上锈了，肯定有点摩擦。来，潘老弟，我们把它放着，我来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咱们这个碟刹呢是非常的脏啊。那么面对这种情况呢，只能去简单的做一个清理了啊。来看潘老弟怎么清理。我把这个固定架把它下来啊，我们用热水把它清洗一下啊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一个喷壶啊。像这种浇花的喷壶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有啊。你直接用水清理就可以了啊。你刷一下啊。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呀。对，把那个灰尘、泥土把它刷到它就行了啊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朋友呢，雨天之后过了1星期、2星期，结果发现你的碟刹还在异响。那么原因呢，就是因为你的碟刹太脏了，必须要进行一个清洗啊。好，现在潘老弟继续的去喷打一下。那么相信开头有些朋友其实是没有看清楚这个碟刹是怎么拆卸的。那么我们等会安装的时候呢，你们可以看得清楚一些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固定架把它装上啊。我们固定机架上点油啊，这个一定要上，就回筋了啊。潘老弟，你上的是机油吗？对，机油、黄油也行啊。黄油也可以啊，最好用机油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呢，把咱们的固定支架装在碟刹里面啊。我看到有些朋友经常说我视频的声音有点大，那是因为我们拍摄的环境是户外啊，所以非常的吵闹，我没有办法，只能把声音说大一点。把它上上去，要不然你们听的声音呢就比较模糊。把它上上去啊。好，现在把它安装紧啊。来看一下潘老弟怎么安装啊。我们镜头拉近一点啊。然后固定螺丝把它上好。好，手有点挡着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大家可以看啊。这边是一颗固定螺丝，下面呢还有一颗。好，我们看的还是比较仔细的。如果你不涉及到把碟刹拆卸完全拆开啊，整体还是比较简单的，你不要太怕，直接动手干就可以了。对，这个问题不大。但是呢，你装完之后一定要检查一下，等会潘老弟会教大家如何检查碟刹的松紧啊，螺丝要上紧啊。电动螺丝刀啊，好了，来我们检查一下，一点声音没有啊。你看我们转动前轮，首先它是没有自然卡顿的。如果你没装好的话，你其实前轮自己用手去转动的时候都会转不动啊。然后呢，你还需要自己再试一下刹车的效果，看一下这个刹车好不好使啊。好，那么今天简单的一个碟刹的保养及碟刹的清理啊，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学会呢？如果学会了，一定要给潘子以及潘老弟点个赞。那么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